來自肖戰的安慰許晴玉骨遙楊紫網易訂閱。肖戰和楊紫主演的電視劇《餘生》，請多指教，原定9月8日上檔，最近又一次撤檔，後續劇場排播訊息將另行發布。消息一出，肖戰也是出來安慰粉絲，配圖頭頂向日葵，雙手比心，發文說道：我曾說羨慕老顧的一切，如果用花來書寫他的人生，那生活中一定總滿了向日葵。我愛這樣的人生，也希望大家都像這樣向陽而生。又雙引號，粉絲也是特別理解回應道：與其倉皇地追趕日落，不如靜待漫天的繁星，一切都會有最好的安排。又雙引號，這樣雙向奔赴的愛真的讓人瞬間破防了。遇逆境從不怨尤，處順境也心懷淡然。肖戰的真誠與善良一直是娛樂圈中的一股清流。從憑借陳情令爆紅以來，肖戰一直就沒有被停止抹黑過，主演的劇也一直被防爆。像餘生的檔期一拖再拖，沒能上線。另外兩部劇《王牌部隊》玉骨遙也爆出問題，真的心痛肖戰。古裝劇《玉骨遙》傳出壞消息，有網友爆料玉骨遙找不到備案記錄，不知道後續會發展成怎樣。流量本來應是個中性詞，並無好壞之分，有區別的是人心。人心善，流量就是好的，反之亦然。流量不是原罪，要看怎麼用。比如肖戰主演了話劇《如夢之夢》，馬上就把話劇市場帶火了。肖戰的加入，讓已經排演了9年的央華版《如夢之夢》成了迄今為止網絡熱度最高的一部話劇作品，頻上微博熱搜，一票難求，在線搶票每秒32萬人。肖戰坦言，《如夢之夢》的表演成功，是整體的光彩奪目，更希望通過流量明星的帶動，撬動更多的青少年進入劇場。許晴也對肖戰的演技稱讚有加。漸漸塑造的5號打動了如夢的台前幕後，他內心純正、專注、真誠、認真的每一天排練，值得所有讚美。又雙引號，做公益，肖戰和肖戰粉絲一直都是認真的，也都是向陽而生的，默默做着力所能及的事，從不是說說而已。肖戰的光點一經發佈就與音樂平台建立了踐行公益的關係，至今已有1年之久。是幫助他人，也是保護環境。以往肖戰用光點匯聚愛心，傳遞巨大的溫暖，到如今演唱《我們都將奔赴美好未來》，用歌聲為2022杭州亞運會助力。從這個過程中也讓大眾明確感受到，肖戰其實一直在用他的歌曲引導着大家成為更好的自己。君子當如竹，迎風不曲折。現在的肖戰不再作為單純的流量明星，而是在他作為演員歌手身份之外，把他的影響力更好的向積極正能量方向輻射，把愛帶給大家，傳達給世界，破解跨界闖世界，永遠心存善良，向陽而生。不知道從何時開始，他身上的光不再是被舞台所給予，由內而外的透徹卻不耀眼。有幸見證肖戰的一路綻放，已不勝榮幸。